都说儿时的美好记忆是一辈子的人生资产。桃园这间小吃店专卖的就是古早味，每天开店前门口就聚集了排队的人龙，招牌虾卤饭和鸭肉饭超级澎湃，而且还同板价。老板兄弟从小吃着阿嬷的古早味长大，觉得没有其他餐厅做得比阿嬷更好吃，因此开店卖心目中的最好滋味，要把阿嬷的爱传递出去。桃园中立街道转角这间小吃店还没有到营业时间就已经聚集人潮，顾客们来回踱步等待，一看到准备中的牌子转到营业中，马上涌进店里。好，请问是要内用外带？内用有几位呢？两位，现在要稍等哦，前面还有两组。开门才短短五分钟，店里位子就全被坐满，饕客们看着菜单点好点满，迫不及待要品尝古早味。我第一次来吃，那时候我儿子就跟我讲说：“啊，你好吃到快要流眼泪了。”我说：“我就想到以前小时候的事情。”让特别从台北远道而来的饕客吃到感动快流泪的，包括店里招牌虾卤饭、鸭肉饭，还有清炖牛肉面。其中这一道清炖牛肉面现点现煮，选用美国牛肋条，切开筋膜，让口感变得更加弹嫩。放入鸡骨、鸭骨熬制的汤底，再加入些许黄豆酱，让汤头喝起来鲜甜有层次。它汤头很清爽，然后它的面也是属于那种很 Q 很有嚼劲，是我喜欢的那一种。我还蛮推荐它的鸡肉，那它的鸡肉吃起来就是真的是有阿嬷煮的那个土鸡的味道。顾客赞不绝口的文昌鸡，黄润油亮的鸡皮实在诱人，皮 Q 肉嫩不肥腻，咬下去满口鸡肉香气和肉汁感，美味关键藏在老板巫明勋的烹煮手法。下锅前先洗净多余油脂，接着把鸡和鸭一起放入低温烹调机，用类似酥肥的方式把肉汁全部锁进鸡肉和鸭肉里。鸭的肉质会稍微比较硬一点，所以它没有像鸡煮的时候那个热的传导跟穿透性这么好，所以鸭会煮的比较久一些。再过来鸭的肉比较硬又会比较难咬，所以要透过比较长的时间去烹煮，然后让它的那个鸭肉变得比较嫩。在大型低温烹调机里至少一个半小时，同时热水吸饱鸡肉和鸭肉精华，正好拿来做汤头汤底。以前阿嬷在教啊，她都是一个大铁桶，然后就一次煮一只而已。可是那个铁桶要一次要煮到两只以上的话，其实那个技术门槛会非常高。像我们这一次煮可能会煮个八只十只这样子，那传统的煮的方式就没办法。我们会用那一个低温烹煮，然后用机器的方式，然后让它固定在一个温度。不时回忆起阿嬷的好厨艺，因为巫明勋和弟弟巫俊彦两人从小就是吃着阿嬷料理，被阿嬷一手带大的。其中巫明勋从16岁开始半工半读，踏入餐饮业，梦想就是成为一名厨师。锅下动作一气呵成，干净利落。巫明勋开店前做过中餐、拉面，还当过日本料理学徒，把从各处学来的一技之长集中发挥在自己的餐点上。以前在那个日本料理店工作过，一天大概就是剥个上千只、几百只这样子，所以已经剥到很熟练了。一只虾子，然后我们可以先把头捏掉，前面这两节剥开来之后，抓着尾巴，然后捏一下，它就下来了。阿嬷是做过卤肉饭啊，然后小时候是烫白虾，因为就蛮常做的就是烫白虾嘛，然后我就想说把两个小时候吃过的味道给它做结合这样子。整尾新鲜肥虾浸泡在卤汁里煮熟，把浓郁酱香融入虾子中，热腾腾的白饭上一半铺满6只大虾仁，一半淋上香喷喷卤肉，中间放满香菜，每一口都能吃到鲜美甜虾、卤肉以及吸附卤汁的弹牙米饭，还不错啊。然后虾子都就是分量也蛮多的，卤肉饭
饭就是肥，就是不会太肥，就是肥瘦刚好这样子。蛮常来吃的啦，它的口味其实跟附近的那些卤肉饭店其实还是有些它的独特性在，像是它的那个卤肉饭就会比较香，而且它还有那个就是鹅啊的那个卤肉饭，其实在这附近其实都是比较难找到的。冒着白烟的金黄色卤汁，口感丰富，香气四溢。经过长时间炖煮，每一滴卤汁都充满丰富胶质，卤肉肉质软嫩，入口即化。铺满整个碗面后，打上一颗生蛋黄，看似最简单的一碗，却是店内最黄金的热门招牌之一。吃到很多都是用绞肉，但是的话，我会用猪皮，然后带一点肉。我希望说上面吃起来会有点像控肉一样，有胶质的这样的一个感觉，然后口味会稍微比较偏甜一点，这样子就是家里的味道。除了料理充满阿嬷的味道之外，巫明勋和巫俊彦也在店内放满古早怀旧元素，石臼、打谷机、老旧电视、缝纫机，甚至复古风尾饰牌。因为这些复古回忆是当初让兄弟俩决定一起开店的重要契机。我那时候就是工作不是很顺遂啊，心情很差，然后我就打电话问他，因为我以前接触是比较属于工程类的部分。所以我眼睛一瞟一看，我就可以大概知道说，那我们今天要做这件事情大概要花多少钱，各有专精啦。我们算是一文一武啊，他是比较斯文一点的，啊，我是比较脾气比较不好。那对他脾气比较火爆，我跟他讲说不行这样子，你要好好跟人家沟通。哥哥巫明勋在厨房掌勺，弟弟巫俊彦负责看守外场。就算有时意见分歧，两人都还是保有最重要的初心，就是对新梅阿嬷的敬爱与孝顺。两个都很孝顺，记得拿出来我就吃，拿出来就吃了，你都不挑哦。我不会挑。阿嬷力挺和笑容是最大动力，每天络绎不绝的客人则是最大肯定。让巫明勋保持坚定眼神与理念，携手弟弟继续勇闯餐厅梦，让这在他们心中最好的阿嬷的味道在桃园街头持续飘香。